好的，我是 DJ 阿周，今天晚餐我们在张家界，今天晚餐就吃这间富正义山下锅。那因为在网络搜寻所找到的这间餐厅，那这间餐厅呢装潢很特别，我们就进来看看，很特别的一间店，看起来就是喝酒吃他们当地特色菜的地方。不知道第一女主角她今天点什么，这是她的柜台。那我们到达的时间是5点左右哈，那这时候餐厅还没有，不过先前的人家已经喝了一轮了。没事的，这个接地气的一个餐饮，点了一个最有名的下山锅。好的，等一下我们就到这边用餐。好的，这就是传说中的下山锅，下山锅的做干锅的干锅式的这个一份呢，在这边当地的花菜锅都不知道，反正吃了再说。那这是他时蔬吗？这是什么？小黄瓜。拍黄瓜。拍黄瓜。怎么？79。这79一块。啊，这个。不知道，要查询一下，认点。那今天没喝过的酒，就是这个。春小瓶的18，这个小黄瓜18块人民币，这个6块，答案是6块钱。纸巾呢？没纸巾，纸巾1块。待会再跟他要吧，好吧？菜，这个小菜，小菜是免费的。小菜。OK， 我们今天就是在这家。连锁性的很多家，哇哦，用的酒精在底下烧，传说中的下山锅。那下山锅我点的里面三样东西，哪三样？就是牛肚、腊肉，外加小炒肉。对啊，它好像有放土豆丝，就是马铃薯，看起来是好像是马铃薯的感觉。那我们点的是微辣。辣不辣？大美女不回答我，她已经开始吃，她不理我，她摇头不理我。不辣， okay， 不怕辣。她说不辣，她不怕辣。好的，现在先上这两道菜，先食用。好的，两壶春正好是别的一餐证，开瓶喽。哇，五粮液，这是五粮液，我确定，可别字太小看不清楚，应该是五粮液。两壶春，这个味道的闻起来是五粮液。粉丝先喝，香。放这样就好，放这样就好。还是这个提把可以转得下。OK， 又上了一道菜，什么菜呢？上了这个菜，看到没？海鱼。转过头了，回来，镜头转过头了，调角度。腊肉是硬的，
吃啊，没关系，下次。但是味道很好，是啊、跟我们家的味道一样。这酒不呛哎，但是有一股我说不出来那个味道，顺口不辣，可能是我买的度数不高。传说中的湖南腊肉，跟我们家的味道一样，一模一样。谢谢。狗肝，看起来好像是炒韭菜。餐厅人越来越多了。这个牛肚。春糕锅尾啊，不辣，好吃。嗯，鱼还没熟吧？硬的。它可能煮熟吧，还没熟。还没熟吧？妈放你香菜，没有放香菜，很好吃。黄瓜一般，可以。啊？我调角度调好久，对不起。下三锅，马铃薯，他们这边所谓的土豆。上了一个青菜。炒青菜。那个我不喜欢吃。白颜色的片，他说他没有叫红萝卜就不错了，我就叫我顶都不吃了。这豆干是软的。嗯，那菜不会苦、啊。它这豆干呢、啊，有豆的香，黄豆的香，很嫩。嫩嫩的，嗯，我怎么先吃饭？到大陆人都嘛先喝酒，喝酒喝到一定的程度才开始吃饭。祝大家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好像是过年再说的话。还有这杯酒帮韩总喝，韩总戒酒了。我跟韩总不熟，我不认识他，他认识，他也不认识我。
小炒肉居然是肥肉。这下山锅里面的洋葱好吃，甜的。辣了，有点硬，因为我有点瘦。真的如同老板讲的，我们点这样的菜可以吃，根本不是两人份嘛，这根本四人份的。下山锅还是小份，喝一点吧。你喝他米酒吗？早就想到你，那一次拿给你。有啊。杯子啊，水倒掉了啦，我刚是拿的。哎，就这样。要不要给他们一个？你的三个弟弟马斯这边给吗？靠这边吧，马上过来。吃饭时间等很多，那我说他们这边七八点啊，最硬的啊，无语啊，看冷的还是热的，热的啊，熟啊，它炸过了，它是用炸的，最近它不是煎，它有晃素，那个鲈鱼他们煎完之后下去煮的时候放了一点醋，看到肉吗？放很多。好了，酒足饭饱。越来越像大陆当地吃了。